咱拢知影，政府目前这3年前的今仔日，罗西亚出兵拍乌克兰，为了要声援乌克兰，波兰台北办事处拜一伫228纪念馆举办罗西亚入侵乌克兰3周年纪念活动。波兰有电影制作人拍一出叫做《人民》的影片，这影片是呈现着这罗西亚入侵乌克兰，乌克兰人是伫遐生活当中碰到这惊吓的代志。那这个电影呢，除了伫台湾放送，未来也伫咧33个国家。39个城市放送，希望大家继续来声援乌克兰。规涂骹拢是互穿单士的兵啊！乌克兰的百姓逐工拢过甲足惊吓。罗西亚拍乌克兰这场战争已经拍3冬。波兰的电影制作人以乌克兰的战争做背景，拍这出電影《人民》。影片主要演員拢是烏克蘭人，希望透過這出片來聲援烏克蘭。I'd like to thank all those who contribute to the support of Ukraine. First and foremost here in Taiwan, I'd like to also extend thanks to Taiwan, to Taiwanese. 2022年2月24、3冬前的这天，罗西亚出兵拍乌克兰，为着要声援乌克兰，波兰台北办事处8月伫228纪念馆举办罗西亚入侵乌克兰3周年纪念的活动，也放《人民》这支电影。这部电影除了会伫台湾放送，未来嘛会伫世界33个国家、39个城市放送。伫咧现场的乌克兰人嘛分享这3冬的战争，对故乡的不甘，认为罗西亚政府应该爱受到国际上的处罚。And democratic allies just won't be able to do anything. And this put a lot of threat for Europe and obviously for Taiwan, which is one of the bloody goals for China. 乌克兰自由民主联盟表示，这届电影座谈会会选伫228国家纪念馆举办，有真大意义，因为台湾的228国家纪念馆嘛是纪念过去台湾人维护民主、为民主所战的所在。记者陈阿双、柯敏哲台北报道。